第一因为小军平台 TikTok 全球有超过10亿个用户，最近半冬正是惊一种跳船挑战哦，对西正紧的船顶跳海。美国阿拉巴马州政府就提出警告，讲目前这跳船的挑战已经造成4个人死亡了。 挑战者徛伫船尾，伫游艇高速行驶的时，直接把是倒向下跳入水中，人也真紧雨水淹沉，画面真惊人。It's killed 4 people already. I think 2 or 3 people have broke their necks, and then another one was ran over by the boat. I don't understand, especially with Gen Z in this day and age of information, how kids are still falling victims to these challenges. 就算危险，犹原有袂少人大胆来试。先个人甚至拢上传抖音平台来点。美国阿拉巴马州当局警告，最近半年来有真侪人在流行进行的跳船挑战，已经有4个人因为为高速行驶的船顶跳入海中，造成阿妈棍断气毒水死亡。利用一个人也是做人的父亲，迄当时由伊的家后甲3个囡仔伫船顶替伊翕影片，说意外翕到父亲因为跳船挑战而死亡。 快速流动的水的时候呢，你跳下去，它造成的效果就好像一个人跳到水泥地一样，好，所以它会导致这些身体的一个骨折。如果造成是颈部骨折的时候呢，那当然就会造成一些不可逆的一个危险，可能会全身瘫痪甚至死亡。 医师警告，无论是这种跳船挑战，也是金礁船顶水上游艇，拢爱注意船只的刷动，会造成水面变得像南马空头同款的顶，爱保护好头甲阿妈棍，才袂造成意外。记者综合报道。